各位大家好，这堂课我们主要是 SOLIDWORKS Motion 运动仿真基本问题的一个工程应用啊。这课其实是整个 Motion 当中最重要的内容。那个 Motion 呢，其实大多数内容都是主要讲操作为主，因为那个仿真的这些结果啊，包括什么速度啦、加速度啦等等，它不会像有些人那么难，而且基本的设置也不会像有些人那么复杂。边界条件呢，都是比较宏观，或者说在我们的这个正常认知范围内，都是可以去理解的啊。所以说，这堂课相对来说主要讲什么呢？就这一个方法。什么方法呢？就是我们这个大型的这个装配体。我们很多人其实都知道 motion 怎么操作，怎么去做，但是往往这个动作一多了之后呢，就做不了。所以这个。我这一堂课主要要跟大家讲的就是怎么样去把这个 SOLIDWORKS 这个 利用 motion 把这个运动这个复杂的这个运动机构的这个仿真呢，这个方法教给大家。那我相信这课内容的这个方法给大家介绍完之后呢，应该大多数的这个基本的这个 motion 那个运动机构的这个运动问题应该是不成任何问题了啊。所以这课当中最重要的就是这个方法，而且这个方法讲完之后，应该其他视频你或者说教材也不需要去看了，基本上就按照这个方法一点点去把咱们的产品消化掉就可以了。啊，那这个土豆视频搜索关键词"张叶家有训员"就可以找到我相关的所有视频，包括我 Motion 的两课，加上这课之后的两课视频啊。然后这个反正这个我就不多说了，育儿课堂的这个情况。这个反正大家看的人都了解一下，然后呢，现在这个红色的是已经出的啊，包括我现在要出的这个题目没有改啊，其实就可以讲成是这个复杂的实体接触问题啊。好，那这堂课程要点总共有三个，第一个 3D 接触弹簧设置啊，第二个就是冲击问题的一个计算，第三个求解器和收敛，这三个内容呢比较重要啊，比较重要。那么首先来看第一个问题。3D 接触和弹簧设置，在这一章节当中，我就要给大家讲，我们怎么样把一个复杂的装配体的运动过程能够求解出来。很多人，比方说有两类问题，主要是第一个是什么呢？这个动作一多啊，比方说我加载了这个动作，就忘了后面接下来的动作，或者反正几个动十几个动作，我就会后面就会忘，就会乱啊。这第一个，第二个是什么呢？虽然说我动作没忘，但是我七八个动作一次性就加载上去之后呢，求解不出来，它就会报错，算不出来。那这到底是哪一个动作出了问题呢？我们也找不出原因。所以我接下来要告诉各位的方法就是怎么样一步一步把你的动作全部都实现了，而且不会出任何问题啊，不会出任何问题。那我们首先来看一下，这是一个弹射器，这个弹射器呢，投币马达。3秒钟旋转990度，就是这地方有一个摆臂，把这个摆臂下降990度。这个时候呢，当把这个石头给推到这个摆臂，这个机这个投射器的这个投射臂上，然后当这个突然间我这个手放开之后，这个地方就根据重物的作用把它给抛射出去啊。就是完成这么一个投射器的这个抛射动作啊，所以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工作，我们怎么样一步一步去展开做啊？每一步的操作我们怎么去做？首先我们打开这课视频啊，选择第三课的这个模型，好，打开了之后呢，这个时候我们看一下，其实跟之前一课我一样。当我这个东西在转的时候，大家仔细看，这个投射臂是会转下来的，对不对？所以对于装配体的这个分析，对于运动仿真分析来说，装配关系其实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装配关系啊是非常重要的。所以到这个实际做的时候，我只要这地方添加一个马达，这个物体就过来了啊。那我们现在就开始新建一个运动算力，选择什么呢？Motion。好，这个时候首先第一件事情，那我就肯定是添加一个马达了。这个马达在这个方向上进行一个旋转，啊，选择方向好像反，选择距离3秒钟转990度。好，这个时候呢，我把打勾，
好，打勾之前呢，我们看一下这个底下有一个界面，我们把这个界面打开看一下，你会发现其实从3秒钟转990度，它不是一个匀速的一个条直线，而是在启动和这个停止的过程当中都是一个圆弧，所以大家要注意，其实我们这个 motion 运动仿真当中很多的曲线都是有这么一个过程的，其实它就是一个模拟真，尽量模拟这个接近于真实的一个机械运动的一个启动和停止的一个过程。好，所以这种曲线大家稍微注意一下，怎么打开呢？它这方反正写着了单击图表进行放大嘛，就点一下就可以了啊。这时候就可以这么一个装置啊。这个时候呢，我们呢这个接下来很多工程师我们就会想接下来一个问题。说我们接下来在做什么？接下来应该做什么设置呢？那这个时候，其实对于我们来说，我们有两种方式啊，两种方法。那你对机构比较了解，你可以一步步往下做。但是这种方法到最后很可能会出现一种情况，尤其是复杂的机构。第一个，你这个运动啊，首先你就会有漏设置的地方，这个其实还不是太复杂，关键的这个问题还好解决。如果真有漏的话，只要补一补就好了。更关键的在。第二个就是，如果说我设置了一次设置好几个接触，好几个这个边界条件，就是什么马达力啊，全部设置好，结果一下算不出来，那到时候我都不知道是哪一个错了，啊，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有一这个为了后面的这个方便排除我们的错误，我们这个地方有一个什么工作可以展开呢？就是每设置1到2个边界条件的时候，比方说我这下设置了马达，啊。或者我等一会儿还设置什么力啊、载荷等等，我每设置一两个载荷的时候，我就跑一跑，因为 motion 有个很好的地方，就是其实它是一个运动仿真的话，它可以在大多数情况下，只要模型不出问题，它都是能跑出来的。只要装配上没有太多问题，它都是能跑出来的。那比方说这一步，哎，我就跑出来了。跑出来之后，我根据这个动作，我接下来应该加什么？根据它的动作提示，我们其实看得出来。这个当中有一个机构运动是很奇怪的，就是这个的运动不符合我们常识，应该怎么样？它应该有一个新的边界条件，就是什么呢？引力。这个结构明显是要加引力才能让它给起到一个重物的作用。那这时候我添加一个引力，那如果你想跑，那我完全可以再跑一趟嘛。好，这个时候 OK 了，没问题。但是说没问题之后，你新的问题又产生了，什么问题啊？这个地方这个投射器没了嘛？我把它拖回来。好。这个时候拖的时候，大家注意，我原来放大了，是不是？我现在把它拖回来，就变到这个原始样子。所以把这个地方有一个禁用关越键码播放这个功能给关掉。这样的话，我在当前的状态下，它不会说我跑到原始的这个状态下。好，我们这时候看一下，看到了吗？这个零件它掉出来了，为什么？就是因为它有没有这个接触设置嘛。所以，我们在这地方要开始添加接触，选择实体。好，这个时候，这个零件它其实跟哪几个零件都接触，这块、这块，还有这块板都接触上，对不对？所以它这个零件它是一对三的接触，有三个零件跟它碰在一起。所以我可以使用一个什么功能呢？接触对，就跟 simulation 当中的分析一样，这个选择一个，然后下面三个都跟它接触的啊，选上。好。那这个时候就是这个物体跟它接触，接触的时候呢，那我们根据材料，这个呢，你就可以选择钢啊，比方说我们这次材料就要求是用钢，然后这个时候把这个摩擦给关掉啊，打勾，好，保存一下。如果这个时候你如果继续跑计算，如果算出来了，那就说明这些设置都没有问题。如果没有算出来，说明什么问题？实体接触二有问题，你就得对它进行修改啊。我们首先计算一下看。啊，那至少这个结果好像都算出来，它在正常的巡跑动过程当中，虽然说这个地方有一个很特殊的、很奇怪的现象，但这个不要紧啊。至少你看它这些都接触上了，你看它碰到它会还会弹回来，这个是由计算误差产生的。这对于分析工程师用的比较多的人，肯定都知道这个问题啊，都可以知道这个问题。但是对于很多新手来说，他会纠结于一个什么事情呢？哎，为什么会出这个现象？其实这个事情不重要，不重要。在仿真当中，
这个问题为什么会出现？这个不重要，关键的是我有没有办法。如果我接下来我通过这个提示，我要加一个新的边界条件，这个边界条件能不能消除刚才那件事儿就行了？如果能够抵消掉，那之前为什么这么错，对我们来说不重要，而是我们要怎么样让它成为一个对的结果就可以了。比如说这两个之间，我要把它这个东西弹出去，我这地方必然会给它一个作用力，对不对？那这个作用力最好的装置是什么呢？就在目前当中啊，我们可以使用弹簧嘛，弹簧选择这个面，还有这个面，注意啦，选择弹簧，这个时候就有一个预览，预览之后，我们再重新，我重新看一下啊，我选择弹簧，这个时候你看这里啊，这里是零，现在我重新把这两个面，哎，把阻尼关掉，把这两个面选中，这个面和这个面，你就会发现这个地方变成了6.1，这个6.1是什么呢？这个叫做弹簧的自由长度，什么意思？就这两个弹簧，这两个之间的这个间距的自由长度，也就换句话说，当前如果我设置6.1，就这两个的间距是6.1，那我这个弹簧总长也是6.1，那就是没有被压缩的弹簧。但是如果把它调成13，那就说明什么问题？当前弹簧是6.1，但是这个弹簧的原始长度，就是自由长度是13，那这样子的话就被压缩了6.9，那这就是一个储能的工作。那等我。这个装置一旦起作用，就会把它给弹射出去啊，弹射出去。那我们这个时候看一下这个弹簧的这个，不对，看一下这个弹簧的这个刚度是多少？应该调。弹簧的刚度是0.15啊。好，我们先不调阻尼，先打勾。这时候我突想起来有前面我有一个地方忘记说了啊，我把这地方的摩擦给关掉了。这个摩擦是什么概念呢？就是我们这个地方啊，就是在这，我重新点一下，我在设置接实体接触的时候，它有一个摩擦可以设置的，但我把它关掉了。原因是什么呢？第一个，在这个分析当中，很多工作当中，包括我们 simulation 的有限语言仿真等等，摩擦其实是一个可以忽略的量，在很多工作环境当中，其实摩擦是一个忽略的量，而加上了摩擦之后，由于这个摩矩阵的这些各种问题啊，这个摩擦的这个计算量会被大大增加，所以我们这个时候能够不用摩擦去解决问题的时候，就优先不要选择摩擦。到后面的课程当中，如果实在搞不定，就是不带摩擦，就很多工作你展开不了的时候，就是摩擦影响到你的这个整体结构的运行的时候，那这个时候再把它加上去啊。这时候再把它加上去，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先暂时不用加摩擦，我加了一根弹簧，然后进行一个计算。好，这个时候注意了，哎，我加了弹簧之后就把它给推开了，这个时候说明这根弹簧本身有一点，这个弹簧的设置有点问题。你看，这个时候这说明我们这个弹簧的施加之后，让很多结构发生了一些问题。哎，好。刚才我计算的时候，它直接就崩溃了啊，直接就崩溃了。那我重新再设置到这一步，到这个线性弹簧这一步啊，重新来一次。那这个地方我也稍微强调一下，motion 我感觉啊经常崩溃啊，我现在又卡住了，我这个时候又卡住了，大家注意一下。啊，这个我重新算了一下，它现在就给你报出一个这个错误。这个时候就像我刚才所说的，我之前我在没有加这根弹簧的时候，仔细看啊，这个时候我就很好检查了，在我没有加弹簧的时候，又崩溃了一次啊，这样子我全部再重新说一下这地方，当我在没有加了这根弹簧之后，现在反正各种错误都会有，包括。我会报这个错误，有些时候我会在这一步就直接报错，有些时候可能这个弹，这个叫什么？这个是块块会跟刚才一样，有一下计算它飞出去。那这个时候我们有很多很多的原因，比方说他说了这么多设置，比方说他有这么多的可能性，总共有8个，对不对？这些可能性你不用去看，接下来我告诉大家怎么去一个个首先做。怎么去设置这些东西？他可能这些说的都很专业，甚至我们有的工程师连读看都看不懂，没有关系。来，我先把它保存一下，重新并保存文档啊。首先第一件事情，我们刚才在没有加这根弹簧的时候是没有问题的，
但是当我一旦加了这根弹簧呢，我就算不下去了。所以接下来我们看啊，我不加弹簧，我进行一个计算，一点问题都没有，就这个地方跑了。那说明这个边界条件问题出在这个弹簧身上啊。最有可能性的，你先去找弹簧，我试试看别的设置手段有没有办法可以让它不做这个，不就是不让它这个就能够算出来的。这个时候注意了，出这两个基本参数肯定是不能动的。那我们还可以做一个什么事情呢？其实机械结构都是有阻尼的，都是有阻尼的，都是会有阻尼。那这个阻尼值是多少的问题？我们先把这个阻尼激活，我们用一个最基本的参数先去试一下。这个地方就这么三个参数，阻尼这个参数非常重要，对我们调收敛的时候你要清楚，在弹簧当中调收敛的时候很重要，你要尝试的对这个阻尼系数进行调整。这个阻尼系数稍微小一点、大一点，对整体计算结果不会有影响，只是你不要调得太离谱。任何一个结构它都是会有阻尼的。好，那这个时候你看，我把阻尼调成0.01，它就可以开始算了，它就可以开始算了。所以对大家来说，千万要注意，在我们弹簧设置的时候，motion 弹簧设置的时候，这个阻尼这个工作是非常重要的。你一方面，这一方面，它对这个计算这个收敛具有好处，而且其次，其实现实当中任何一个机械结构它都会有阻尼，阻尼其实就是一个摩擦系数的概念，就是一个摩擦系数的概念。好，那我们现在就稍微再等待一下，等它把这个结果算完啊。其实我们不用等啊，我们把它取消掉就行了，因为我马达只算到3秒钟，我就其实先设置3秒钟就可以了，只要这3秒钟它算出来就 OK 了，没问题。好，那这个时候我们再往下走什么呢？这个时候注意了，当我这个走了之后，你可以看到啊，接下来我怎么样让这个东西到这里来？很简单，我这个地方有一个问题，就是这两个零部件之间它还有一个接触，所以我还要设置一个接触，选择这个零件。和这个零件之间有一个接触，哎，选错了，和这个零件之间有一个接触。如果这个时候同样的，如果这个时候算出来的计算结果报错了，那就说明这个设置有问题；如果没有报错，那就说明这个边界条件没有问题。OK，啊，我们稍微等一下这个结果。好，结果呢，我算是算完了，但是它最终。最终呢，你看这个地方啊，你看它这个结构两个零件，虽然说我设置了这对的实体接触，这两个接触我设置了，选择了材料，对不对？那好，这个时候它同样没有碰到，这个地方有什么问题产生了呢？这个时候对于我们来说，我们在做 motion 的时候也有在做接触的时候，同样底下还有一个摩擦，我们可以试试看，如果加上摩擦能不能接触上。如果不能还不能接触上，那这个时候我们就要选择别的手段。所以在这地方，我跟大家说过，我跟大家强调一下，在我做弹簧的时候，底下有一个阻尼，这个阻尼你除了可以作为真实的材料参数去设置之外，你也可以作为用来调整结构收敛的一种手段。你只要这个，你因为你在做仿真的时候一定要注意，有一些参数，它完全根据真实值，它未必能够达到一个收敛的效果。这个时候，你就要对这些非主要参数进行一些取舍，像这个阻尼就是非主要参数，你可以稍微适当的调大一点点，调小一点点啊，这个时候可以去方便这个收敛。同样的，这个地方我也可以先试试看，如果我带摩擦，它到底能不能算出来？然后刚才这个地方呢，我有点没设置好，我应该设置4秒钟啊。万一它碰到了，那接下来的动作就要完成了。好，我这个时候我就设置一个摩擦，我试试看。这个就是一个真实的这个模型的一个做的过程。你如果看教材，它叫你设置这里，你就设置这里；叫它你设置那里，你就设置那里。但是你现实当中，你会碰到各种各样的问题。这就是现实当中解决问题的解决方案。你可以看到，哎，我加了一个摩擦，它就好了，啊，这个时候很正常，不要去想为什么。就很多很多手段，它在这个计算过程的顺序当中，它会有所取舍，很正常，很正常的一件事情，啊，所以这个大家注意一下，
那我这个时候如果我不加摩擦，有没有别的手段可以去做呢？弹簧反正就一种手段，你要么就去这个地方设置一下这个阻尼啊，调试一下阻尼。那接触它有两个手段，它有两个地方可以调。第一个，你摩擦可以适当的调整啊，摩擦可以适当的调整。还有一个是什么呢？如果你摩擦没地方调，你不想调摩擦，因为可以看着啊，这个摩擦我不想调整的时候，打勾，我可以做哪里呢？在我这地方还有一个运动算力属性的地方，我可以调整这个帧数，也就是计算的密度。比如说，我在这一刻，我从这个侧面看啊，这个黄的还没有碰到它的这一刻，比方说是前一帧。但当我算后这个每秒帧数嘛，当后一帧的时候，我就跑到这里来了。那这个帧数跨越太大，导致这两个接触没搜索到，就会出现刚才我们一开始没有设置摩擦，同样啊，那个没设置摩擦的时候，这两个虽然设置接触还是重叠到一起，但是我可以把这个帧数给调大了。好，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帧数调大对这个有没有效果，打勾。那这个时候呢，你可以看啊。我还有一个什么设置呢？根据它的提示，我刚才碰掉之后，这个地方还有一个什么？还有一个接触我没有设置，是什么呢？接触，选择它和它吧。那当这个当中都完成的话，我相信摩擦还是不显示啊。选择这两个，好，打勾，进行一个计算。OK，那如果这个时候你想想看，如果要报错，可能。这个时候你要报错，你有两个地方做了设置，重新的修改。第一个增加了一个实体接触，第二个你把这个地方的摩擦改到了这个帧数，所以这两个地方都是有可能导致你不最终不收敛或者计算报错的原因。那你到时候你要一个个排除，排除的方法是什么呢？那很简单嘛，把这个接触先压缩掉，好，看一下这个100帧的情况下我能不能碰到，啊。你看100帧的情况下，我能不能碰到？OK，就碰到了，啊，所以这两种手段都可以用来控制我们的接触设置，啊，但是这个地方好像有接下来的问题就出现在这里了，哎，这又是怎么回事啊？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我在做的时候又把这个给卡住了，我们看一下下面，啊，这都没有问题，这都没有问题。哎，这个动作让我们接下来推没有办法把它推出来。但是前面我如果我重新再设置一下，我压缩，反正我之前报错了嘛，所以这个时候我们要排除问题。我当时把这个摩擦改掉，然后100帧的结果没有加的情况下，我们来看一下，啊，改成100帧的情况下，它能不能把它推出来？刚才加摩擦的时候，大家注意，刚才加摩擦的时候，它很好的把它推出来了，只是我这地方没有接触到。但是我现在把它改成100帧的这个情况，这个摩擦呢？没有加，改成了100帧的情况，我看它能不能把它推出来。刚才的情况是推失败了啊，那这个时候我再试试看能不能推出来。好，我们暂停掉啊，看一下播放一下，从头播放。大家可以看到啊，我在推的过程当中呢，这个玩意儿也出来了，出来了，但是最后也没动到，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刚才这个地方就通过这个之后呢，这部分都没有问题。但是通过两者比较，哪个效果更好呢？推的效果当然是加了摩擦的效果最好。那我这个值给它改成25，重新调回这个地方，调回用摩擦就可以了，啊就可以了。那对于我来说，我这个时候能够计算收敛，然后再加上一个解除压缩，这个时候我再试试看整个结果。那如果它调的 OK，那我们就整个 OK。好。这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整个动作动画过程啊，这个时候就把它放下来，推上来，OK，到这步都没有问题，到这步都没有问题，我把它保存一下。好，这个时候呢，再接下来我们做什么？我们再接下来要做的一件事情，就是要让这个东西出去。很简单，我刚刚开，我有一个人摇摇摇，把这个摇到底之后，一直坐进，把它让它就是一直运锁，把这个位置锁住，那它就出不去。但是这个时候，如果说我要让它这个东西是锁这个装置没有掉，怎么做？我这地方不是有马达吗？马达注意了，马达在我3秒钟的时候达到990度，这是我刚才设置的。但是这之后是什么概念？就是一直保持990度的状态，也就是说这是一个锁住的状态。
千万要注意，这个之后不是说他这个马达不工作了，他是一直在工作，而且是处于一个工作当中锁住的状态。这个时候，那对于我们来说，我们接下来要做一个什么工作？就是要把这个锁的工具拿掉。什么意思呢？在某一个时刻要让这个马达消失，就是我们在这个时候右键选择一个关闭马达的功能。好，那这个时候在3.4，把这个值调到多少呢？3.4秒左右，OK，让这个马达关闭。那这个时候，这个东西就会整个弹射出去。那这个时候把它拖到5秒，5秒钟把这个整个计算结果拖到5秒钟。好，我们开始保存一下，然后进行一个运算。稍微等待一下啊。好，进行一个运算。OK，我们把这整个结果呢，通过这个动画过程全部大家看一遍啊。这个过程，选择扔出来，抛出去。OK，整个过程就这样完成了啊。这个过程，从这个过程当中，我们现在就完成到这个阶段。整个运动仿真的过程，我们就是这样子把这个一个复杂的一个运动机构，怎么样一步一步完成的。你们要注意，我这个过程，最终到书上之后。就是你们在书上看到的步骤一、步骤二、步骤三，但是我告诉你们的是，这个步骤一、步骤二和步骤三是怎么一步一步算出来的，是怎么样调试出来的，这是一个基本的过程。我再想讲重复一下，我们首先在做分析的时候，选择每次增加一两个动作，这一为什么要每次增加一两个动作，然后进行一个计算，在这个过程当中可以评价当前这两个动作，我们实现的动作这个完成度 O 不 OK，就是好不好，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可以通过动画过程的提示得到下一个动作我应该做什么，或者防止我漏掉以后的动作。啊，这个就是这么一个过程，然后我一步一步的把它做出来。这个中间过程，如果随时有一步我计算不出来。肯定就是当前的这一两个动作的增加当中，我有问题，那就对它进行调试。那很简单的调试，第一个最基本的调试，弹簧。弹簧当中，你这几个是基本参数，不能动的。这几个参数实际是多少就是多少。那这个阻尼参数可以进行适当略微的调整啊，增加一点或减少一点。同样接触也一样的。接触这几个参数都是不能动的，最多我可以对摩擦进行一个调整。那这个是我们一个最基本的状态。那当然了，这个接触还可以调整这个位置，就是运动算力属性里面的这个 motion 分析。那这一课呢，我们不呃就这个模型呢，我们不讲这个部分，我们下一个模型再讲这个东西。所以这就是一个最基本的思路。这个思路最终到书上。你们就可以看到那本书上面写着步骤一怎么样，步骤二怎么样。但是这个东西，它即使告诉你了，你也做不了分析，因为很简单，你不知道这个分析的这个程序是怎么一步一步调试出来的。这个调试出来的过程才是最重要的啊！所以刚才你们大家看到我的这整个过程，虽然说可能在思路上你们有点有时候一时半会儿接受不了。但是你们慢慢的，你们慢慢的跟着操作，跟着我所讲的思路走，肯定是能够理解的啊，能够理解的。然后我在这地方说一下呢，这个当中，我虽然视频没有录出来，但是这个模型当中有好几次发生了这个崩溃啊，就是 SOLIDWORKS 软件的崩溃，这可能会影响到大家有一点点的解读上的问题，所以。等于包括我们自己在做这个 motion 分析的时候，千万注意随时记得保存，随时记得保存啊。那接下来呢，我们就用这个案例的方法在干什么呢？在做一个新的案例，同时给大家讲一下关于接触的问题啊，重点给大家讲一下接触的问题，也就是这个第四课内容。我们把它导到第四课。第四课是一个什么机构呢？看一下啊。第四课是这样一个机构，就什么状态呢？我们首先来看一下，这个物体其实是一把锁啦，就是用这个东西把这个勾住，直接锁住。什么意思呢？这个物体
把我们可以想象，我们以前应该用过这种装置，就是把这个抬起来之后，这个东西勾到这个上头，然后我一压，把这个压紧了之后，这个地方有一个储能，这两个面之间有个储能的装置，把这个东西顶住，也就是这个钩子会紧紧的拉住这个位置，啊，这个动作就是一个锁的一个动作，其实就是。那在这个当中，我们首先来看一下一个马达的一个最基，这个一个很很力就是。不属于我们常规的一个用法，可能大家一开始没有想到的，就是你看啊，这个物体我没有装配好，我没有装配好。那我们正常来说，是不是应该用装配这个功能？但是大家要注意，在我们的马达当中，其实马达有一个很典型，还有一个功能干嘛呢？就是固定这个结构。之前我们在第三课当之前的那个模型当中，我们试过它可以固定在990的位置嘛？那当然了，我同样可以让这个马达。什么位置啊？这个物体在这个位置不发生任何旋转，那是不是就是零了？好，这个时候打勾。我们正常情况下，你看是不是会这样动，对不对？好，我先把这个马达压缩掉，我先添加一个什么呢？引力给大家看一下。我添加一个引力，这个方向添加一个引力，我进行一个计算。你可以看到，这个物体都没有装配起来，对不对？所以在引力的作用下，它发生了改变。这个时候我把这个马达给。解除压缩啊，这个马达是什么呢？就是一个旋转马达，就是这个位置旋转马达，但是转速是零，也就是说这个马达一直处于一个锁的状态。那它这个时候，这个引力就不会让它这个黄色的这个铜块就不会让它旋转。那同样的，这个地方还有哪几个地方需要呢？然后首先这个位置，这个位置也是一样的。这个位置我配合，首先我可以用等宽度的配合形式，但是我可以用马达干什么呢？添加一个马达，哎，把这些面取消掉啊，选择什么呢？线性马达，让这个物体在这个方向上的速度也是为零，OK，打勾。那这样的话，它在这个方向上也不会跑。然后还有什么东西可以发马达控制啊？还有一个是什么装置啊？这个装，看到了吗？这个也是一样的。所以呢，我这个装置就是这个装置，我同样在设置一个马达，选择线性马达，让它在这个方向上，哎，在这个方向上不跑，好，打勾。那这样子，我这个物体就固定住了，固定住了，固定住之后，我们保存一下啊，我们首先保存一下。那这个时候呢，我可以进行一个计算，啊，我首先进行一个计算。你就可以看到这个物体就这样子，这个在受重力的作用下，它就这样子翻来转去，翻来转去，对不对？那首先呢，我们注意一个事儿，首先我们控制的是这个东西，就是让这个东西转过来，然后再回来。那这个在转的过程当中，到底达一定的状态，这个物体就会做一个自由落体状态，掉下来，掉到这个面上。然后当我把这个压回来之后呢，这个物体又被。就会这个头就会勾住这个位置啊，就会勾住这个位置。那这个时候我们在做的时候呢，基本上有一个基本这个操作呢，大家注意一下，这是一个马达的添加，也是让这个物体就是这个面啊进行一个旋转嘛，对不对？这个物体就是这个物体啊，慢慢的抬起来，抬起来之后慢慢的扣起来。那这个时候我们用一个叫做函数，也就是表达式的形式，注意了，表达式的形式。表达式的形式在这个地方我就不太想展开特别说明，就你可以看到啊，我这个书上反正是官方教材上，这个教材上面都有，我就针对这个函数给大家讲一下吧。当我不输这个东西的时候，底下反正是一片空白了。稍微等一下啊，我取消掉，重新加过好了，选择函数表达式。当我这地方不什么都不输的时候，底下就是一片空白，然后点一个弧，复制上去。这个时候底下就会有曲线出现，这个曲线这个位置错的啊，这是弧度啊，这不是度啊，这是弧度，位移的单位是弧度，在这张图当中，弧度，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函数什么意思。我们在这个函数当中，这个后头都是有表达式的，你这些函数都是可以用的啊。我撤销，刚才点双击了啊。我们这个函数我们都是可以用的。如果说，比方说，我在这个后头还要再加函数，我点个加，然后双击一下，这个函数就出来了，这个 IBS 就出来了。那这个 A 是什么意思？就是表达式的值嘛。你 A 你要输多少？比方说-20，那这个函数就代表什么了？这个函数就代表20嘛。IBS 是绝对值嘛，它不是后面解释的很清楚啊。
所以每个函数你怎么用，那肯定是要查的啊。我们也不知道，就是我也不知道，肯定是要去查的啊。所以这个大家清楚一下，每个函数，那随着你了解的越多，你慢慢的就会查了。那我现在所使用的这个 step 这个函数呢是比较复杂的，我来跟大家解释一下，让大家能够看得懂。这个 step 在这里，我们找到这个 step 函数，它有说明，它有五个未知数后头 x 逗号 x 零逗号 h 零逗号 h x 一逗号和 h 一，然后括号。也就换句话说，这个 step 如果我要用这个函数，我里面必须输入五个数值，这五个数值分别代表什么呢？看啊，首先 y 值有位移和速度和加速度，那这个时候我点了告诉电脑，这个 y 值就是位移，那这个 y 值是什么呢？就是这个里面的 h0 跟 h1 两个点，h 就代表 h 就是这个地方 y，那 x 代表什么？我们没有说，所以第一个位置要填的是 x 的物理意义，那我就填 time，就告诉电脑这个 x 代表的是时间。那这个时候的时间是什么意思呢？我有 x0 跟 h0，对不对？好，这个代表我当前 x0 这个时间，那我 x0 等于多少？就是什么时刻了？这个时刻的 h0 是多少？那这个时候我看着啊，我 x0 第二个位置是 x0 吧，就是0秒，就是原点的位置。那这个时候代表什么？这个马达没有旋转，那也就是0度。这个 d 代表度啊，我加一个 d 就代表度。好，那这个时候 x1 跟 h1，那就是另外一个数据点，那就代表1秒钟的时候，这个马达旋转了90度。那这个时候第一个时间段，我就 step 这里第一个时间段就完成了，就是0到0秒钟的时候，这个位移角度是零，然后到1秒钟的时候呢，位移角度就是90度，90度的话大概在1.5几吧，3.14是180嘛，除以二嘛。1.6不到一点嘛，啊，那就这个第一个阶段。那然后第二个阶段是什么呢？又是 step 了。这个时候时间还是时间，这个 x 代表的。那这个时候是1.5秒，1.5秒的时候是几度呢？是0度。这个0度代表的是什么？它不是指就最初的我们这个地方的0度，它指的是转过90度之后，接下来的第二段，我又从0度开始运转。到3秒钟的时候运转就-90度，这个0度代表的是相对当前这个位置，我要开始转的位置，就相对于这个时候转过90度之后，这个时候相对于它的位置是0度，那就是0度。从这个时候，也就是从90度再转回-90度，也就是转回0度的一个状态，啊，这就是这个函数。那它这个函数其实都说得很清楚，你看这个到后面都有带线性增量频率的横幅正弦。你这个都可以去试的，反正它最后算出来之后都会有一个函数曲线表出来。那这些函数，如果你大家还不是很了解的话，你其实上网查不需要，就是很多很多的函数其实这都共通的，跟那个我 Excel 表啊等等这些函数都是一样的。所以你这个函数你只要会输就可以了啊。这时候点确定，打勾。那这个时候呢，我们输完之后呢，我们进行一个计算，因为我这个马达加进去比较复杂，所以呢，马达有没有加对，算一下，哎，你可以看到是不是到90度再回来？但是这个怎么回事啊？这个物体为什么这样子摆动？首先第一个事情，看到啊，这个由于重心作用肯定往后靠到在这个物体上，但所以呢，我没有设置接触，啊，我没有设置接触。所以，对于我们来说，首先这个地方的接触你也要把它设置一下，OK，没问题。好，选择材料，合金钢，OK，把摩擦先关掉吧。好，我设置了一个接触，然后我再设置一个接触，这个物体掉下来肯定要碰到它的嘛，这个我们大家也都知道，所以也再设置一个接触。这个时候注意了啊，打勾。我现在有设置了两个接触。这两个接触就按照我刚才投石器的说法，如果万一报错，那肯定就反正就这两个接触当中一个，具体是哪一个，到时候我们再通过现象可以慢慢的分析的。啊，其实做仿真，不管是什么仿真，其实没有人知道你这步错在哪里的，我们只知道就像我这样说的，怎么样一步一步把错误给排除了。好，这个时候注意了啊，这个时候看清楚这张图，明显有一个错误出现了，对不对？这个时候明显有个错误了。那接下来你其实也不用算了，这个结果代表什么意义呢？
好，这个刚才这个动作当中，抬子把它抬起来，仔细看啊，这地方两个物体碰到一起去了，这两个物体碰到一起去，慢慢的把它抬起来了，慢慢把它抬起来了，但是抬的过程当中，到这一步的时候呢，它掉下去的过程当中变成这样子了，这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呢？这个原因很简单，就相当于我们比方说，这个是一个非常短的一个瞬间冲击，对不对？我画几张图给大家看。我画张图给大家看。假设当前的这个平面，我现在要撞的是这个平面，就是这么一个楔形沟啊，对不对？我要撞这个平面，它是一个很短暂的一个瞬间冲击过程，它这样子转下来，可能时间只有0.几秒钟，你可能0.1秒，可能0.2秒，对不对？那在这个过程当中，如果我在计算的时候，我们计算其实是把。我们总是把时间分成若干段，比方说1秒钟分成10段，那1秒钟分成10段，那不就有0.8秒跟0.9秒呢？假设我们做仿真的时候，0.8秒在这里，离它很远，0.9秒就跑到这里来了，那这个时候就是图中那个被埋掉的效果。只有当比方说0.8秒在一个足够近的范围之内，就是有一个区间范围。那它电脑会自动搜索这个接触，它到时候在0.9秒附近，它会自动让它碰到，它一定会让它算到。所以你如果离得太远，它这一步就会被错过，就直接就像现在这个现象，被埋到了这个卡扣的这个里面去了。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做什么工作呢？接下来就是调整接触的问题。调整接触第一种手段，调整接触所有的东西都在这里。第一个。你可以调整每秒的帧数，那每秒25帧就是每20分之1秒算一帧了。那我现在改成100帧，那就是前面这个意思嘛。我这样子的话，我原来是25分之1秒算一次，我现在1%秒算一次，就变成0.01算一次。那可能这个计算结果就会好一点。你可以看到啊，现在我算到这一步，我算到这一步停下了，我重新进行一个计算。我把它调成100了啊，我重新进行一个计算，OK，看到了吗？这样我就碰到了，我这样就碰到了，然后这个物体会慢慢的下来，慢慢的这个再抬到90度，OK，然后这个地方会有一个滑的过程，仔细看啊，这个结构这个滑的过程是由什么原因造成的呢？也是一样，应该有一个东西能够把它给推住啊。这个过程都没有问题，那接下来就是要把这个黄色的块块进行一个定位。好的，关掉。那定位怎么定呢？也是一样，跟之前那个，哎，跟马达一样，跟那个弹簧做一个弹簧，在这个线和这个线之间，我加一根弹簧，那这样这个物体就不就能够把它给推住了吗？选择这个时候选择十啊，K 是十，这个时候看这里，看这里。这个时候，这个值就是一个原始长度。我在默认状态下是不压缩的，但是当这个东西掉进去，然后勾起来之后，这个弹簧就被压缩起来了啊。这个机构我相信大家都能理解，同样弹簧一样，阻尼先不加，如果实在不行，我们到后面再适当去增加阻尼。如果这一步计算报错或者怎么样，我们再去增加阻尼，这都可以的啊。这一步。OK，我们算到这一步之后呢，在这个时候突然间报错了。我们的马达是到几秒钟的？我们的马达是算到3秒钟的啊。刚才确定一下，算到3秒钟，3秒钟退回来。那现在是几秒钟啊？3秒钟不到一点点，3秒钟在这个位置嘛。我们现在2.8秒啊。那这个时候注意了，那我基本上现在算到最后面，基本上算完了，就差最后一点点了。那我首先是设置一下，这个地方刚才我添加了几个接触。啊，一个这个接触，一个这个接触，啊，一个接触，一个这个弹簧。我首先设置一下弹簧。我如果用阻尼，这次的阻尼默认设置，比方说0.1，我们算算看能不能算过去。啊，这个时候又出问题了。这个时候如果设置了阻尼，这个位置又出问题了。所以这个时候这个地方出问题，其实对于我们这个分析来说，对于我们分析来说，这就是一个现象。我们之前不加阻尼的时候。我不加阻尼的时候，它就算得过去啊，不，至少能算到2.8秒。但是加了阻尼，它就算不过去了。很多人就会问，这是为什么？
我跟大家说一件事儿，你不要去问这是为什么，因为你永远也不一定会清楚它是为什么。很多东西你讲不出来理由，但是关键在于哪里？你能把这个问题克服掉就可以了，千万不要去问这个为什么会这样。我没有人，没有多少人会知道，因为这是一个后台算法的问题。电脑可能它今天算的这样，明天你稍微设置一个材料参数，它就不是这样了啊。所以呢，不要去纠结这个问题。我们要想办法的是怎么让这个问题消除掉。注意了啊，看这里，在这个当中，除了我们每秒帧数可以调整之外，底下还有两个东西可以调整。第一个，3D 接触分辨率。和第四个使用啊，第二个 3D 接触分辨率和第三个使用精确接触这两个可以调整。在这里，我跟大家强调一下，如果按照我的习惯，我的个人习惯和经验，直接就用使用精确接触就行了。什么 3D 接触分辨率不要调了，直接默认打勾这个东西。看着啊，这个我现在是可以调的，但我这个打勾了之后，这个就没了。你可以看到现在是高亮的，等我一旦打勾，它就灰了。好。这个就先用默认值就可以了，最终我就调整这个东西，调成0.01或者0.001等等，这个时候我再进行一个计算。这个后头那个 3D 接触分辨率不用去管啊，3D 接触的分辨率不要去管啊，对，就直接使用精确接触这个功能就可以了啊。这个功能当然了，肯定是计算速度最慢的，但是计算精度肯定是最高的。啊，而且最容易收敛。对于我们很多新人来说呢，完全就使用这个方法，完全可以解决大多数问题。那这个时候刚才算到2.8秒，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是不是也能算到这个情况？啊，那相关的这个理论，如果你想去了解，比方说什么是 3D 接触，什么是什么这个什么精确接触，你可以那个帮助或者这个教材里面稍微看一看。好，那这个时候我算到这一步。怎么的呢？还是报错？这个时候还是报错啊！这个时候还是报错了之后呢，我们再调整一下看看啊。我们来验证一下最后一个结果。哎，这没有问题啊，这没有问题。选择这个，把这个调成0.001。我们调整一下这个基本参数，然后我们重新算一算啊，我们重新算一算。这个时候注意了，对于我们来说就是调整这个基本参数的问题了。什么时候把这个参数调整到一个可以收敛的状态？这个就叫做收敛，这个就是最终我们的一个收敛状态。那个刚才这个东西我，首先我这个方向设置错了啊。刚才既然不收敛，我应该调小才对。我们现在呢，先把它调回来。这个问题肯定不会出在这地方。我们有一个地方是什么事情没有？看呢，检查一下啊，最后两个设置的问题，我们看一下。首先一个阻尼，还有一个什么呢？摩擦。这个地方的摩擦注意一下啊，先把它给关掉。同样的情况，大家都要注意，摩擦优先都关掉，在算不出来的时候再增加摩擦。算得出来的情况下，不要增加摩擦。这两个物体之间的摩擦对我们整个计算有关系吗？几乎没有影响的啊。所以摩擦这个时候，有时候摩擦能够帮助收敛，但是有时候它也会阻碍收敛。所以这个地方大家注意，我在做每一步的时候的一个习惯，我都是先把对这个分析结果产生次要影响的这些参数都是关闭的，除非到万不得已的情况下，我才会把它打开啊。那这个地方也是一样，我们首先关闭这个摩擦啊，这些值都不变，然后在这个情况下，我进行一个计算。进行一个计算，啊，我稍微等一下，这个计算结果会比较慢。其实我这个时间，大家注意，这个时间我们不需要调成5秒，你算到三点几秒钟就可以停下来了。啊，算到三点几秒、3.2秒或者3秒钟的时候就可以停下来，因为我这个马达最终只是工作到3秒钟啊，所以我们稍微等一下就可以了。好了，现在这个结果已经算过3秒钟了，就相当于这个物体已经稳定了，所以我可以把它关闭掉，啊，就整个关闭掉。那这整个过程我在做的过程当中，大家应该已经看到了，我是怎么样一步一步把这个东西调试出一个能够运作的一个计算结果的，啊，而不是说这个按照书上的步骤一步步去点这个操作。你如果你通过这个例子，你其实你也有个体会。
你即使就像书上这个案例，你一步步点操作，你最终还是做不出这个计算结果来。很有可能你在某一个摩擦系数上的设置或者阻尼的设置上，你会有漏掉。你只要稍微漏一点点，你就做不了啊。所以这个时候，其实你看书，它教会你操作，但是这个结果也不见得就一定能够让你算得出来。那可能你对操作是比较了解了，但是这没有用的。这绝对没有用。做 motion，你就是要按照我这次这个录视频的这个过程当中，怎么样每一个阶段，每个阶段，把每一个接触和每一个弹簧或者马达每一个都设置好，然后检查是否能够收敛，等等等等，这么一个过程做过来的啊。这个过程你是少不了的。如果说你如果没有这个思路，你就是比方说我七八个，就像我这个过程，1、2、3、4、5、6、7、8，8个设置，我一次性全设置完。当你计算某一步出错的时候，你可以自己试一下，你根本找不出来错误的原因在哪里。像我之前前面六步是一点问题都没有，整个过程都非常好，就是在最后2步的时候出了点问题。所以我每次找或者说解决方案的时候，我会设置这个边界条件的时候。我都是修改最后两个啊，最后的和说说修改跟最后两个相关的东西。好，那我在这地方呢，稍微总结一下，稍微总结一下。我首先做这个分析的时候，第一阶段是每两三个零件开始做一次啊，每两三个零件做一次。一般情况下，马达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大家都会设置。关键在接触跟弹簧上，很容易造成结构的不收敛。那弹簧上的不收敛，我们有阻尼可以调。接触上的不收敛有很多，第一个可以通过刚才我说的这个摩擦系数的调整啊，摩擦系数不代表你增加或者减少一定有或者没有，不一定的，有可能可以收敛，有可能不能收敛。像第三课当中，摩擦系数加上它就像前一课投石器，摩擦系数加上它就碰到了，但是这个这地方我摩擦系数加上它就算不了了啊，就这么一个过程。然后除了这个地方摩擦可以调整之外呢，我还可以调整在运动算力属率性里面调整哪两个参数，这个你就直接放弃了啊。3D 接触分辨率就不要设置了，要么就设置每秒的帧数，要么就使用下面的精确接触把它激活，然后这地方可以调整位数进行一个求解。OK，那所以说这个时候呢，我们通过这个结果算出来一个计算结果，这个计算结果我也要跟大家说一下。我这两个物体通过一次碰撞冲击之后，我们得到一个结果。这个结果是怎么样的呢？选择力，这两个物体之间有个接触力吧。选择幅值，那是哪一对接触呢？我可以选择这对接触，不是，选择这两个零件的这两个面，点中。这个时候它会默认找到这两个接触力的。好，我们打勾。这个时候很多工程师肯定会注意到这后头这件事。就是我的前半段呢还可以，但是后头呢就是这么粗糙的，就是很粗糙，对不对？这个后头这段呢就很奇怪，我先等一会儿再说，我先把这个调整过来，大概调到，我们把这个值调到70吧，选择点中它，选择右键，选择轴属性，多少呢？终点起点，点到比例，起点是0，终点是多少呢？70。还有主单元跟次单元什么概念？这个就叫做主单元，209、139，这个之间就是主单元，次单元就是这根小的细线，209跟319之间还有一半，啊，那我主单元就用20吧，次单元用10好了，确定。好，这个时候就20、40、60、70，对不对？好，前半段都没有问题，到后半段它就开始有一个这么一个现象，这么一个现象。包括这个地方，这些地方很多就是有碰撞啊，或者怎么一个原因都会有。其实这个我跟大家先说一下，这个确实是由计算精度或者说计算的问题所引起的啊，这个是没有办法的。但是大家应该知道，如果说我在这个现实当中，我在现实当中这些波峰波谷的碰撞，肯定也多少都是会有的。我在采集数据的时候，由于这个两个物体一个小碰撞啊，我采集的这些数据都有的。首先，我先来说这个结果怎么看。对于我们来说，我们比较关注的这个结构是什么？这个马达要用多少大的这个马达要用多少大的扭矩，或者说多少大的力，能够让它这个地方勾起来，是不是？所以这个地方的接触力最大值其实是它。至于后面这段是什么呢？
后面这段其实或者说前面这段，就是由于这个物体在接触过程当中不断的跟这个结构发生碰撞，因为我很有可能我在压的过程当中，这个结构会发生一些抖动，那这些抖动就会出现这样的信号，这样的信号对我们来说有影响吗？没有影响的，我们现实当，对，对我们在做结构选型当中有影响吗？没有影响的。这些东西在现实当中，它并不会影响我整个机构的一个力。比方说，我这个马达，我选这个马达，我举个简单的例子啊，有两个齿轮在转动，齿轮跟齿轮、齿牙跟齿牙之间在碰撞的那个过程，必然有个波峰，对不对？那个波峰会影响到我马达扭矩的一个情况吗？结构还是会根据惯性，我这个扭矩该是多少就是多少，不会因为我这个地方碰撞一个波峰之后，导致我这个马达的选型会发生改变，这个是不影响的。所以在这点上面不用担心啊，这结构。还有第二个，为这个地方的波峰在现实当中并没有现实当这么厉害，这是由什么原因引起的呢？现实当中有摩擦啊，有很多阻尼系数。会有很多阻尼结构，比方说加了一个橡胶垫等等，会对这个地方进行一个缓冲，啊缓冲。但我在仿真的时候并没有这些参数，我在仿真的时候并没有这些材料参数，啊，那这个时候对我们的结构会不会有影响呢？这个我跟大家说，你们要根据自己实际情况去权衡，我们的 motion 结构要跟，我实在觉得不好，有后头。好，那我们这个结果现在就讲到今天这个结果，我们就讲到这里。我们之后后面的课程当中呢，我会对这个结果的读取等等原因，还有这个解算器的选择做进一步的讲解。其实也没有所谓进一步讲解啦，基本就是简单跟。